420万人口小国打进世界杯决赛，再次轰动全球。世界排名仅20，却造奇迹人口只有30万的冰岛，在两年前欧洲杯中打进八强。当时引起了全世界的轰动。如今克罗地亚打进世界杯决赛，这个东欧小国成为了FIFA世界排名创立以来打进决赛排名第一的球队。 1992年12月，国际足联启用FIFA世界排名机制，克罗地亚在本届世界杯开始之前仅仅位列世界第20位，这成为了FIFA世界排名机制创立26年来打进世界杯决赛时世界排名最对的球队。而计算世界杯88年历史，打进决赛的国家只有1930年的乌拉圭人口比克罗地亚少，当年的乌拉圭全国有190万人。 而克罗地亚全国现在只有420万人，这是世界杯历史上打进决赛的球队所属国家第二少的一次。不过88年前，科技医疗水平远不如今天。